现在来看那个大象史。象曰：水见至，喜侃。君子以常德性，习教事。这个见就是在，水见至就是一来再来。这个海啸不是只有一波啊，它会有第二波。那这个也就是说，下水上水啊，水尽至啊，一个坎卦再一个坎卦啊，那么叫喜坎啊。那么从这边坎而又坎，君子从这边有什么领悟呢？领悟就是常德性啊，习教事。常德性这个常是一个动词，就是说那个德性不是一次就够了，要一次又一次又一次又一次啊。这个一方面是技术的熟练，一方面呢是环境的日新月异，你不能靠原来有的技术就可以过关啊。一方面呢，同样的一关，你一次通过，你要去磨练你的技术，这个需要一次又一次。就算你技术一次又一次过了这关了，还有下一关，下一关跟前面有没有不一样？是吧？还要继续磨练啊，所以要不断磨练你的德性啊，是因为呢，他遇到有限性、有技术问题，技术要成熟。更由于呢，这个有限性的这个世界是不断在变化的啊。你辛辛苦苦通过这一关，下一关不一样，又要从头再来。所以这样的过程是一遍又一遍，不断的重复啊。所以习教事，你所教的、所学的啊，你要不断去练习它。这个练习依然有两重，一重就是因为你不够成熟要练习，另外一种呢就是他会遇到新的状况啊，你要重新再去练习。所以呢，我们这个《论语》有说：“温故而知新，可以为师。”啊。那这边这个其实可以有两层的。我们现在呢，大概都是用西方科学知识的训练来解释，说你温习你原来的知识，就会推论出新的知识，还是在那个平面上啊，那纯粹就是逻辑推论的问题啊。的确也没错，这个你数学这个好像被卡住了，读不懂啊。我常说这个数学书比文学书容易多。为什么？因为数学是有条有理的，由容易的一步步到难的啊。但是这文学是天马行空，是跳跃的。你虽然顺着那个编排的那个诗集，你第一首读懂了，不保证你第二首读懂。你第一首读懂，不等于你第二首下面都读不懂。上一个字懂，下一个字懂。所以哪一首诗你会懂？没有什么逻辑条理，是看你对那首诗有没有感应。刚好就是有感应，那你就懂。可是下一首刚好你没感应，那就不懂。所以它很难，没保证。数学最容易是因为它有条有理，你只要认真读了第一页懂了，再读第二页，它很容易就懂，然后再读第三页，
所以如果你发现好像被卡住了不懂，要怎么办呢？很简单，你回到第一页重新看，看第一页懂吗？懂，现在看第二页，一直读到说，哎呀，这个地方是我忘记了，因为这个一段下面的就不到。好，这个补回来以后呢，再顺下去，自然就通了。也就是说，数学啊，如果你被卡住，是有方法可以去解决的。文学没有方法，文学靠你的心呢，靠你的感应，靠你的当时候的心情灵感，有没有啊？靠不住的。所以呢，我们现在通常都是把它当是那个知识来说，就是推论啊，就读数学。你为什么这个心不能知呢？因为你过去要忘记了。所以现在请你再从数学书第一页读起，重新温习检查啊，一页页啊，结果把你漏掉的、忘掉的那一页补上以后呢，再下来，原来那个新的不懂，现在懂。可是既然在《论语》里边，应该不是这个意思。那这个温故而知新呢，要跟那个下学而上达啊连在一起看。下学就是通过有限性，属于因的一个相，它就考验你啊。如果你通过考验，你就能够呢掌握到那个道，因为道上面的道就在下面的物当中啊。我们通通都是通过呢下面的这些经验、这些有限性的结构，我们去摸索啊。你真的能够呢不被它所限了以后呢，它成为一个通道，让那个道呢在这个地方被呈现，给你领略到。但是这个下是日新月异的，不断在变化的。你昨天能够通过昨天的经验啊，领略到，今天不一定行，因为今天跟昨天不一样。因此呢，这个温故而知新它其实是通过一个由下要通到上，通到上以后再落到下，来面对一个新的一个境遇的这样的意思所以这个温故本身就一个让你上一次昨天下学而上达的经验，你重新去回想一下你是怎么样去上达的于是有可能呢，对于你现在遇到一个新的状况也会有个启发那么这个很多人说不能知新，就遇到一个新的一个状况以后，你不能上达了，就是因为你还停留在昨天，以为昨天通，那么今天不通，你忘记了今天跟昨天不一样所以呢，你要回顾昨天，你就知道昨天是那样今天是这样你不要以为昨天通，今天就会通你不要抱残守缺，还用昨天的方式来通今天的，因为今天是一个新状况所以温故可以让你把昨天的执着因为昨天通了以后的那种傲慢，你能够放下，你用一个真诚而知心的心去面对新的当下，你才能够在今天也能够下去而上达。落在一个道德学、道德生活的上面来讲，温故而知新应该是这样子来解，对不对那么这样我们说习教是不是单纯温习不要忘记，不是这样子而已，而是在这个不断都有无限性进入到有限性的问题一方面有限性的技术熟练的问题，一方面也有不断要通过一个新的有限性的考
看你是不是依然能够自我实现的问题。好，好，下面我们看那6个爻辞。这个6个爻辞呢，有一个，因为这边这个上下都一样啊，上下都一样，所以呢，它会有个很奇妙的啊，这个6个卦都有类似的状况。好，就是因为1、2、3啊，这个下面这3个爻是奇数、偶数、奇数，可是上面的同样3个爻呢，就是偶数、奇数、偶数。也就是说，下面这3个爻啊，因为它刚好是坎卦是阴阳阴，所以这3个爻都是问。初爻应该是阳位，它是阴爻，这个是阴位，就是阳爻，这是阳位，就是阴爻，所以下3爻都是问。相对的，上3爻都得位，因为阴居阴位，阳居阳位，阴居阴位。啊，所以我们解下3个爻跟解上3个爻呢不一样。啊，那么既然呢这个是水，而且呢这个彖字头呢还用水流而不盈。这个流水，因为水静止嘛，它不是一个盛在杯里头的水嘛，一定是流动的水才会一波又一波啊，因此呢，我们刚刚说可以用长江，因为在中国主要的河就是长江或者黄河也可以了来做比喻。那我们就看了一条长江大河它是怎么样形成的。从最源头的时候，很辛苦，很崎岖有很多的那个水流就不见了这个被吸收了为什么？你后续的那个能量不够干掉了所以呢，你要流，还需要呢支流也流进来。让你的水越来越大，都是辛辛苦苦个个都有了克服他们自己的那种地形的那些崎岖，或者说是险阻终于呢还彼此汇流，最后呢吸了多少支流才越来越盛大。好，到了下游，才会呢所有的险阻都被你克服了，也就都淹在那个水的下面。就水面来讲的话呢，水很深，它比较平稳，真的可以行船，真的可以灌溉，所有这些都叫做行有上这个行有上是前面辛辛苦苦过来的，在前面辛辛苦苦过来的时候呢，我们就是连成功也是一个小成功，因为差得很远。但是呢，你那个心一不亨，一畏难，这个你要晓得万事起头难在起头第一步的时候你就怕难，那下面就不用说了。不但那个道德事业道德生活不能开展，那就回过头来使你的心因为畏难。丧失了你内在的真诚自信，那不但不能够亨通你自己的心都会因此迷失，造成所谓人心之险。本来只是自然之险，你没有尽到你的道德生活由内而外推破的责任的时候呢，它会反过来。使你的心也受伤，受伤以后，那人生问题就更复杂了。好，于是我们来看初六叫做喜坎，入于坎县。
凶。相曰：其坎入坎，是道凶也。这边是就整个卦都是一个坎线的这一个卦象来讲那么来讲的时候呢，就是这个初爻，因为它是失位，它又是一个潜藏之位，潜藏就像躲起来没想到这一躲，反而躲到陷阱的底部就想要逃避危险，反而闯进地狱。所以人生很吊诡，不怕难，难就不难，它会被克服。你一怕难，难就更难。因为这里头就有两种难，一种是客观有限性的难，一种是你的心不亨，你的心不正，所以不亨的难，就是所谓的心理的原因。你一怕难，你不敢面对，结果那个难就加倍了。加倍的不是那个客观的难加倍了，是客观的难、有限性的难，加上你的畏难的难。因为你怕嘛，于是你心里就有障碍那么这个喜坎呢，喜坎是指的整个卦整个卦不就是一个喜坎吗？这个彖时一开头就说喜坎重写嘛也就是说处在这个呢坎而又坎的这个世界，我们是不能去逃避的，我们只能够呢根据内在的自信，勇敢的面对，迎上去，才是出险解决这个坎险的考验的一个正确的态度。他通过这个初六呢，说他入于坎险，就是因为你是潜藏之位，所以一念畏缩一心一念那个心不够自信，结果你一逃，躲到阴暗的地方，那反而是真正的那个陷阱。所以当然是凶当然凶所以我们看很多那些奇神神怪怪的那些电影那些片都是一个人要躲着刚好就躲在魔鬼的怀抱常会出现这种事情。所以他说喜坎入坎，这个喜坎入坎就是扼要叙述那个爻辞嘛为什么会凶？因为是道，是什么道？是那个唯心亨的道，有福嘛，唯心亨嘛原来你能够克服客观的自然结构之险，前提是你内在有真诚的自信如果你这一点这个不够自信的时候呢，你一退缩，刚好掉到陷阱里。好，92，坎有险，求小得。相曰：求小得，未出中也。坎是有险的凡是坎就是险嘛。这个时候你必须要怎么样呢？勇敢面对，要求得之你不求，你一逃就凶。一面对，至少会稳住。不过这个得只有小得，为什么小得？它虽然得中，
但是不得位，不得位。换句话说，就这个整个长江大河的上游来讲啊，就是都是什么呢？辛苦付出的多，得到的收获少。为什么？创业期，真的你要开个店啊，先赔3年。你3年能够咬紧牙关，很有自信的坚持，能够度过了，下面开始有盈利。啊，据说各种的行业里边啊，回本最快的是什么？早餐车，不是早餐店了，就是推个车子卖早餐最容易回本，因为本钱很少，利润还蛮高的。这个有一个店啊，很多人都有梦想想要开，但其实回收很难，就是咖啡馆。咖啡馆你还要装潢有气氛，啊，然后呢一杯咖啡就做了5个钟头，那个客人的流转率很低，而且你越是气氛好，他就做得越久。那如果气氛不好，他也不来。所以要卖贵一点，定价策略就是这样。贵了以后，客源会变少，对不对？如果人只要是匆匆忙忙，那就不必来你的咖啡馆了，就是那个一咖啡就可以了，站在那地方一杯对不对？既然进来一定要求气氛好，什么有味道，而这个时候呢，它就会流动率低，啊，你成本高，回收很慢，至少要赔3年。要看你是不是那个心中有自信啊，能够坚持得下去。啊，其实人的道德事业都是这样子。啊，你要靠你有信心。所以你在早期的时候呢，你是求哦，但是呢，那个所得不成比例，花了很大力气之后有小的，为什么小的？未出中流，未出中就是说未出显，因为你现在中啊，中就是在显里边，你一阳在2阴中间嘛，你在坎显中还没有能够呢越过那个显出显，不过你虽然在坎显中，你是稳住自己。就像那个流沙里边嘛，一时间出不来，在流沙你能够维持自己不继续往下陷，就不错了，就可能来救。掉到水里头去啊，不要想拼命游到岸，啊，在海中沉船，通常游不到岸。应该呢要节省呢你的体力，用水母漂，尤其心呢要稳住。因为你一紧张，你身体一僵硬，你的比重都大于1就沉下去了。你心一不紧张，你肌肉身体放松，你的身体的比重就接近1，就浮着了。你只能够这样子了，维持着啊，求小德啊，稳住心啊，唯心亨，然后呢？这个因为客观的那个险实在很严重，你只能够努力稳住自己，你只要不沉下去，啊，那么可能等人家来救你，因为他未出中了，只能有小的，还不能有大成。好，再来看63，来至坎坎啊，险且整理。入于坎县，勿用。象曰：来至坎坎，终无功也。好，63，一方面也是湿位，柔虚干，而且它是第3爻这个进爻，进爻就有点像离开这个陷阱。啊，看起来似乎它能够跑得掉哦，可是这个跑不是由于唯心亨。真正出险，
你只是想逃而已。初六是想躲，六三是想逃，一躲刚好躲到魔鬼怀抱，一逃你以为逃得掉，哎，逃离这个陷阱，去跳进那个陷阱，没有用的，没有用啊！为什么？来之，来之就来而又来，这个之是一个动词的词尾，表示正在进行式。啊，来之就是来而又来，坎而又坎，就说处在这个难关陷阱一个接一个的人间，你别以为这个以为你很幸运逃掉了马上你是发现你站在一个新的陷阱里面所以用逃不是办法，用躲不是办法怎么用逃的呢？比如说很多女孩子结婚是想要逃离爸爸妈妈的那个家，逃离爸爸妈妈的管束以为找一个男人结了婚，你看就自由了。比如说晚上都不必10点钟以前回到家，你爱几点钟回家都 OK， 就是你自己的家。你没想到逃离了爸爸妈妈家，就掉进另外一个家，还是个险这个白马一场。很多人呢要跳槽，这个待不下去，不如以为离开这边就好了。结果呢，这个是跳槽换另外一个职业，那一样的。所以呢，我们呢建议就是说，你不要因为受不了你就要跑。你要知道，每一个职场都一样，你这边受不了，到那边也是受不了。就什么样反而可以离开？你真的呢，这个用你的意志面对你的处境，别人可以在这边公司待，为什么我不能待？你要证明你也能待，你能待以后反而可以跳槽，因为待不下去跑掉了，你只是换一个场合，问题一样，根本没有被解决。因为这个大局就是坎而又坎，来而又来。因为整个的客观这个有限结构本质就是个险天也是险，地也是险，甚至人为的王宫设险也守其国，也是个自然的到处都有这些这个美国免签的，你别以为 OK 了，不见得。正因为免签你少了麻烦，多了一重风险。因为你有签证，虽然你可能被打回票，可是他认可就是认可了。你现在免签是到了入美国国境的时候他来查你。有可能那个人不通过，叫你根本不能够进美国，就坐飞机回台湾，白跑一趟。可是过了就省钱了，赚了。是过了是省钱但不过你就亏了飞机票所以并不是说免签就没有险的。老师，最大的险就是我们吃的瘦肉精。什么？最大的险就是我们吃的瘦肉精。不是是你身上长蚬用美牛换美签那才是最大的险。那个又更复杂，我们不要去层面，就光说免签，你以为免签了就带了这个护照就可以到美国那还是要检查的。它是改成由那个海关的人员来决定你能不能读出来。他要问你问题干嘛？还有可能把你打回票，还是有险的，别高兴。只是由这种险换成那种险而已。
因为显且整这个整就是上面这个整的下面这个，对不对？这个显上面还有个显呢，这个显相整界互相整界对不对？所以入于坎线，所以你逃出了这个险，就下面这个险你逃离了，你往上了，没想到前面有个另外一个险要等着你，你还是进到一个陷阱中，所以复用没有用，这个办法不是好办法，没有用小将军来自坎坎就是扼要叙述爻辞，他说终无功有，这样做最后是白费一场，没有用，不是行有善，而是终无功。好，前面三个因为都失位所以都不好，只有这个九二好歹他居中所以呢而且他是中位，所谓刚中所以他可以求，但是即使如此也只是小德，因为整个大环境都是恶劣大环境恶劣就是你都失位好，要经过这种辛辛苦苦的积小德为大德，到了后面三爻，尤其是6、4跟9、5，他们都得位，而且9、5还得中。这个时候呢，才是看得见那个行有善，王有功好，6、4尊9，癸2，用否，纳曰自有，终无咎。象曰真9，癸2，刚柔济也。好，6、4是上卦的第一个爻。那么，因为它这个以柔居柔，而在一个阳爻的下面，这个叫柔成刚这个柔成刚什么意思呢？用一种比较是内在这个不显著的这个准备来为这个刚大张旗鼓的这个实践这个道德生活呢做准备。做什么准备？就我们前面说的，你行所以有善有个前提，因为你的心为心恩，因为你的心是真诚而自信的，所以你要先检查你的心，表现你的诚意所以6、4呢完全是先表现那种诚意这个诚意通过一个什么？通过一个这个招待客人它其实很寒酸，但是物轻人情重，重心不在于那个器皿食物是不是丰盛，而在于你是不是有那份诚意。它只有1尊酒，簋就是盛菜的容器，2这个2不是2盘，这个2就是交错的意思，相间这个2是兼杂不纯的什么叫做纯呢？就是这个上菜地道，先来4碟开胃菜，小点心，再来4盘热炒，再上那个大菜，一道道有条有理，没那么多了，一共就是4碟小菜也在一边，开胃菜一边，主菜也在一边，反正就这样
就不成体统的意思。那些菜呢不成体统，酒只有一种，人家还有饭前酒、饭后酒，对不对？只有这么一种酒，只有那么不成体统的几碟小菜，而且呢，用具是很粗糙的，陶器是连那个釉都没有的陶器，就是瓦的，啊，因为实在太寒酸了。这个钠啊，就是这个进奉出来的那个太寒酸，所以不好意思啊，从大门这样进来，就那个窗子递进去，钠就是递进去，啊，那个菜来个小餐盘，就那个窗子就递进去了，因为寒酸。不好意思啊，虽然如此啊，他说中无咎，为什么？有诚意就好，诚意最重要。啊，小象曰：樽酒毁二，刚柔济也。刚柔济就是刚跟柔相连，刚柔济。刚柔济就是说彼此相遇了。你来不及张罗啊！比如说一个客人忽然间来到家里了，哎，没有事先通告了，冰箱就只有那点东西了，可是我已经倾其所有，很诚意了。啊，那以前呢也是在路上面就相遇啊，一男一女的彼此很动情啊，所以怎么办呢？用什么叫信物呢？只好看身上有什么，啊，通常把你的玉佩写下来给他，啊，或者别无东西，就把这个手表啊，给当信物，啊，其实这个手表也不过100块而已，很寒酸的，可是对我仅有的，啊，所以呢，当刚柔啊忽然间相遇的时候，来不及张罗，这个诚意为重，真诚啊！为什么？这就是道德生活的基础。有这个，才有道德生活的开展。啊，好，到了95了，坎不盈，知济贫，无咎。象曰：坎不盈，终未大也。坎不盈就前面说水流而不盈，啊，到了95了，我们就设想它就是所谓的下游，长江的下游，它真的能够呢很充沛的往前流，不会呢在旁边呢旁逸，啊，那个水量够浩大，水流平稳，啊，但是它不会呢向两岸去溢出去，只是大的意思啊，就是说那些大石头啊，那些险滩呢啊，都平了，对在水底，啊，然后水很深，这些都不会呢碰撞到人的船。啊，这个我去大陆三峡的时候，那时候那个大坝还没有盖之前，真的是在上面的时候，那个险滩急流啊，那个撑船的技术要很好，啊，但是那个最困难的地方还要，岸上的人用那个绳子这样啊拉牵。那个船才能够往上艰难，往下危险，往下就尤其危险滩，可能会撞到礁石。好，到了下游没这些事了，啊，这个坎而不盈，因为中未大，这个未大不是一个贬词，未大就是说它虽然流得很畅快，
但是水量不会呢多到盘轮，也就是说刚好在一个平衡的一个状态。一方面它有往前的这个道德方向可以顺利往前流，不会被堵住而从旁边所以不从旁边流，不是因为它水流太少，而是水流其实也够大。之所以不会往旁流，是因为它往前奔赴，那这是最好的状况都经过前面的辛辛苦苦就累积了这个功力，累积了这种道德生活的这个成果才会到这里。不过凡事呢，这个既然是平衡，所以过犹不及。上六就不好了，上六细用灰墨，日与重疾，3岁不得休。相曰：上六失道，凶3岁也。这边提到这个失道的有初六，失道凶也；上六失道，凶3岁也。这个失道失的是什么道？唯心亨之道。所以呢，这2个爻都有由自然之险转化为人心之险的迹象。那人心之险，就是因为你内在丧失那个真诚自信的时候呢，对于外面的险，要么就还没有遇，你就先害怕，想要躲；或者是你虽然很努力去累积你的这个对现实客观环境的那种技术能力，可是到了后来，你不知不觉依赖这些技术能力，忘记真正的可靠是你内在的真诚所以那个六是要先表达你的真诚，那是道德生活的真正的支撑力量，不是靠你的技术。上六就位置太高了，这个表示什么呢？这是一个阴性的高，就比如说你就靠着一些社会条件，你在德国念了硕士了，你也通5国语言了，你以为你应该怎样怎样？你以为在社会上面人人都应该我这个看重你，给你很好的位置，就没有处处碰壁。当然我们不很清楚，包上带的那个在淡水这个自己闷死的是怎么回事？就唯一的一点线索就是，他有他的那种骄傲，他的孤僻，就是自视过高，反而遇到麻烦。遇到什么麻烦呢？被牵累。他用了一个，就是被手铐什么被绳子绑起来的那个犯人，叫做徽墨，徽墨做的刑具用来捆绑拘限犯人的，系就是绑起来，备用人家用刑具呢捆绑起来，而且呢丢到监狱，重疾是指的监狱3岁不得，3年都不能够释放。换句话，这个上六了，自居高位，自以为是，结果呢，触犯了这个社会的那些游戏规则，被判3年徒刑。还被通缉，刑警上门，戴上手铐，带回到这个法院这个判他3年徒刑，丢到监狱。当然凶啊！为什么凶呢？因为失道因为失道，所以呢才会凶3岁，才会这样
其实这个不一定是真的被法院判啊，一个被困在那个地方也是一样啊，也是一种坐牢啊。你其实可以出险的，但是你要知道，出险要靠2个条件，一个辅助的条件是现实的技术能力，但是还有一个根本的条件，唯心亨啊，你还是要啊，这个忠于自我，听内心的话，然后这些知识、技术、能力条件才能够辅助你嘛。如果你那个内心没有能够这样，你反而是内心是受伤的，你反而要呢靠了这些来支撑自己，那是你的自尊心啊。所以呢，明则不弯啊，跟人家要对起来，那结果糟糕了，你反而被你的所谓好条件伤害啊。这个郑雅妮不是就被球后所伤害吗？啊，这个那些球王们啊，像最近又有一个被伤害，就是那个环法自行车啊，连6次冠军的那个那个叫什么名字？阿姆斯壮。你看，他就是被这个太过看重这个了，忘记这是身外物，内在的真诚自我实现的很重要，竟然用药，而且是说最缜密的庞大系统运作的，又有效的那个用药，不是他一个人哦。结果呢，被追回所有的金牌，而且终生这个不准出赛啊！他不只是凶三世啊，永远都不能出赛，被剥夺所有的出赛权啊！这些也是啊，就是你被你自己的那个所困，本来是你的好条件，现在刚好变成你的陷阱。就是因为没有忠于自我。是刚刚就是讲说这个鼓励人做自己这件事情嘛，可是就是说好像我们的学生啊，就是没有做自己，所以大家都活得浑浑噩噩这件事情，或是被外在的头衔给迷炫这样。老师，可是就是说我们这个文化不就是这样子吗？就是读书人从以前到现在，读书人只能做科举，万般皆下品，唯有读书高。然后你结婚的时候是靠父母跟媒人共同策划的，并没有问你当事人自愿。如果说几千年来就这样，那我们现在这样，那其实是情有可原。那个几千年来不是全部，那个刚好以我们儒家来讲，那刚好不是真的儒家，那个叫做世俗化的儒家。世俗化的儒家是以礼为主，叫礼教，但是真正的儒家是以人为主。好，所以民放问礼之本，人才是啊，人就是忠于自己，你就是被社会的框框所牵着鼻子走。所以呢，后来才变成礼教之本。所以不能说几千年来都是这样，不是哦。几千年来一直都有这样的一个讯息啊，而这个讯息不用统计的数量来比，说是这个讯息圣人又有几个，99%人都是这样，对，不是用数据来看，而是用每个人的心。不能说大多数人那样，所以我也那样了，因为大多数嘛。不是，这个统计不是一个有统计学意义的统计。统计学意义就是说常态分布就不这样啊。比如说这个有那个精神分裂症的人不管你是乱世还是太平盛世，都有一定比例的人得这个精神分裂症，这有统计意义啊，这个数字有意义。但是呢，你之所以会被礼教吃掉，还是你能够忠于自己，
完全100%，看你自己怎么选。所以说99%这样，因为99%都不选忠于自己而已。如果你选忠于自己，我遇人施人至己。唱得好听，唱得很好听，你说的还好。因为不能光靠唱跟说，要靠每个人自己做啊。那如果每个人自己不做，我说的再好听，唱的也没用。是，当然绝对就是说我们是以学人教为主。可是今天说，如果整个社会就是礼教，你要那个选人教的时候，你要付出的代价是很大。比方说你第一志愿的学生，你如果不选台大，所有的老师家长会劝你说你不要浪费分数。第一，没有路是容易的。你以为要做一个身心秀要付出很多的努力？哎，你以为逃避不用付出努力吗？一样一样艰难，而且不同的地方是，你选择人的时候，哎，我们整个坎卦也说，在前面3个爻辛辛苦苦啊，你求只有小得，付出很多努力，只有一点点成果，可是你能够坚持下去，就有好景啊。这样当然，它的难得有希望。这个是越走越容易。后面也没有好景啊。对。后面95也不爽啊。95就合不走。他胃大啊。胃大是指的刚好平衡，没有过度。他也不是急啊，他只是说。又不是可以摘而已啊。也没有急啊。道德生活啊，都不能说急，顶多说无救。哎，这是吊诡。一急你就开始了伤害，就是说你永远，所以我们才说这个曾雅你有什么？永远不要把求偶放在心里，关系放在心头，就一直有关系，这个叫吊诡辩证。这个本来就是这样，永远的自谦啊。这道德生活不能快意恩仇吗？快意恩仇比较爽嘛。不要爽一下，下面就会有代价，对不对？啊。但是呢，那个你像逃的，用躲的，你当下容易，这个路越走越难，越走越难。一开始忠于自己的路呢，开始难，但是它越走越容易，所以它是有希望。你眼前呢爽一下，眼前容易，结果如果走上去以后呢，越来越难，越来越难，那是没有希望的，都难。但一个是有希望的难，一个是没有希望的难。应该说宁折不屈哈，宁折不屈也是忠于自己啊，那个有品格、有骨气，还要加上该宁折不屈的时候宁折不屈，该忍辱负重的时候忍辱负重，甚至实则不是永远宁折不屈。有时候宁折不屈是对的，有时候是不对的。